大家好呀，我是妍妍。最近这个多肉真的是太漂亮了，就像那个假花一样，美得很。真的，这现在这个时间是不是应该说是多肉的高光时刻？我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刚刚挑了几盆过来，太好看，太好看了。首先就是这个白月光，我简直我就拍不出来它的美。虽然它现在已经这样，视频里面看着就已经很美了，但是我觉得还是没有我肉眼所见的好看。这边边红的嘞，太好看了，都不知道从哪个角度看它了，反正就很美，反正我拍不出来那种感觉。还有这边这个玉杯冬云也是，好红呀，又红又漂亮。好久没有这么喜欢肉肉了，之前那多肉看着。绿绿兮兮的，就有点都想放弃的那种感觉。看这个是牡丹亭，这个牡丹亭颜值还不是最好的，家里面的那个还要好看一些，但是也已经很漂亮了。这个颜值太好了，啊，我好喜欢这一大盆的这个冷香，这个仔，这个果冻，看这个冷香漂不漂亮，超级好看，都是粉粉的，这种叶片好厚啊。好，主要是它还这么多仔，你看抱得密密麻麻的仔，太好看了。还有这个红冬云也是，红的眼睛都给我晃的嘞，都反光。现在这些多肉，还有一个这个我不知道叫啥子品种，就是从我们本地的那个另外一个大棚主那儿以前拿回来的那种小苗，血盘苗。这些长长长长这么大了，长这么好看，但我问他，他一会儿是这样，一会儿是那样，他自己都搞不清楚。应该是什么一个杂交品种吧，反正挺好看的，这颜值太美了，好喜欢这个白月光，太喜欢了。家里面还有好多了，但是有的颜值就没有这一颗这么高。太多好看的多肉了，所以现在侧影也是很好看呀。但是这个侧影脱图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今天要发那个趴趴根儿给大家，这送的你看吧，一个手掌大的一个这种大侧影。大成梦露，这些都是发趴趴根送给大家的。这次都是送的大单头，没有送好几颗那种小一点的小苗。你看，都好漂亮呀！这些都是脱土的，待会儿要端回去的。再一颗大月亮石，因为他说送月亮石其实是没有大的，但是看见这一颗大的，我就给他带一颗大的回去送他吧。还有昂诗诺，看带崽的这种都是大一些的。哦，这个还几个崽。哇，太好看了！走吧，今天下午回家给大家发趴趴根儿，都是下午还要去摘，现摘现放。来，竹片，带的竹片。这筒子果。哦，我就是啷看到给它肥的呀，这牛肉，这成果那个中间这个皮子好厚。今天生活有点好哟，吃了长肉。我想去要不，给你把刀子的。要不，老板。